各位看到它每年都是疯狂的涨，碰柑、哦、各位看到它里面这个很好剥皮，它这个时候就很甜、哦、各位可以看到这个树干旁边、哦、好，大家好，是舅舅、哎、各位可以看到这个橘子、哦、这很类似台湾的所谓的碰柑、哦、这是它，你一定要等到它这个皮碰起来、哦、它才会甜才能摘，那这个预定大概是三月到二月到三月的时候摘，好，它才会更甜更好吃。那这个各位看到它每年都是疯狂的涨，哈，那最主要就是它要有水分，要有养分。那养分因为这么大的树，我都没有特别去给它施肥。好，各位可以看到这个树干旁边，哈，这个通通都是像这个丝瓜藤啊，什么藤就是剪下来的藤，我们就往树头丢。那这个厨余啊什么哈，就是往上弄，那久了我们就再盖一点土，然后如果有种什么要施肥，我们就挖底下的土起来，哈，这是两用的，除了给树去吸收养分以外，我们多的还可以拿出来利用到别的地方。哦，那它这个是碰柑，哈，那像这个哈，我们从树上摘的哈，这个是现摘的哈，碰柑，哈，各位看到它里面这个很好剥皮，啊，它这个时候就很甜，哈，这是碰柑。它的皮跟它里面的这个肉是分离的，哦，很好剥皮。这个我从来没有蔬果的哈，蔬果因为它现在就是摘的比较慢，所以它会错过它的开花期，所以有这个是像这一侧，今年就没什么结，因为去年结的都在这一根枝干，那今年结的都在这一边，每年都是这样分开啊。像现在这个花苞都出来了，哦，今年的花苞都出来，但是。哦，另外这一根枝干的通通都是还是裹在上面，所以明年就这边没有换这一边，哦，它是轮流长。像这下面锡箔子，这主要是因为我做堆肥怕那个侵蚀到它的树皮，再一个就是这个我们去堆肥里面可能会有一些昆虫什么的哈，我就包一包，就不要让它往上爬。哎，这是菜渣啦，这叫菜渣、蛋壳啦，什么这些啊，然后这个。藤啦、啊、哈，都是蛮干净的东西啦，像香蕉皮啦、啊、什么，反正就是这些都是做堆肥的。那这个最主要都是菜渣哈，我们没有放那个饭啊、肉类啊什么那些都不放，因为那些动物会来爬、会来吃哈，那个就比较不好。那这种菜渣没有煮过的动物它不会想吃的啊，放这个来做堆肥就可以。那我们一般其实在加州柑橘类非常的好种哈，那它比较通有的病就是一个叶子里面有前叶虫啊，就是它里面有钻的这个，就是它会吃这个，那基本上这个没什么关系，因为我们是有机种植的，不去喷药哈，就是让它这样子长，它那个不是，它那个虫只要在它都会吃哦，那个没办法避免的，除非你喷药。哎，堆肥养分够、水分够有关系啦，就是，哎，像现在冬天是不用浇水，但是夏天我会因为这个堆肥，我们一定要喷水，它才会比较容易赶快腐烂啊、哦。所以就是水啊、哦，就是平常就只有浇水，那这个它腐烂以后自动会有养分。苍蝇倒是还好，因为它没有肉类的，就不会有苍蝇啦，因为苍蝇不会喜欢这个了，苍蝇不喜欢菜。